子萱，我用水灵珠修炼，想生生世世和他一起。你何苦如此？但我何德何能？终究只是一场梦罢了。令你如此，到如今方知半生皆错，纵然你能谅解，索妖塔一定要封印。真到要我牺牲的时候，一定会有所牺牲，我不会犹豫。我自己又岂能不悔？相公，求求你把剩下的药喝了吧。住口，绝不再喝那种来路不明的药。相公，我这条命是相公给我的，我不能眼睁睁地看他死掉。好美的蝴蝶，别怕，我来救你了。这件事永远不要让相公知道，只要相公能活下去，妾身此生心愿已了。梦离，你回来。人和人的缘分真是注定的，上天要收回的时候，一时一刻都不会多等。谁言别后终无悔，寒月清宵起梦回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尽全力保护你的。为什么命运要如此捉弄？小虎，对不起，这真的是我最后一次骗你了。人和妖之间的恋情虽被视为禁忌，但双方若都是真心以待，跟人与人之间并无区别。你当真想得这么清楚？若是我们执意阻止，你意欲何为？姐姐，妹妹，姐姐，抱歉。就是怕他受了什么委屈，都是很不高兴的样子，想让他开心，是不是看到他笑？王公贵族身边，这个臭屁的样子，恐怕哪有什么如此亲近的人？这样难得的一个人，小蛮想要保护好，以后对你好一点，舍不得再好一点点，却又有不得不去承担的责任。笨丫头，照顾好自己。我要和喜欢的人在一起，无论如何也要在一起。等我做了王后，等你哪一天做厌了仙人，来侍卫，我封你做大将军。我还是第一次看紫英你这样开怀的笑呢。若是用我一命能换灵沙一命，我定会毫不犹豫。我不想对同门挥剑，但也不会退开。紫英，不如送给你吧。九龙赴司剑碎，灵沙。